克拉中午好呀。又没事了。如果你看见我的话，请转过身。我这号基本上差不多了，还剩昨天那个百福特打那个号。那我把雪海这号打完之后，慢慢打也行。他这号练度有点低。现在的第四周还第五周了，基本上该上梦幻的都上过了，以后就是慢慢打二五六了。我从没有见过极光出现的村落，也没有见过有人在深夜放烟火，晚星就像你的眼睛，杀人又放火，你什么都没有说，夜风惊扰我，三千里偶然见过你，花园里有晴片无际，灯光底都冷了晨曦。我来给这个号打个渡劫，就是昨天那个。
他的好像腹膜呀什么的都跟我的一样的。有点饿是吗？还好，他龙弟弟可以，龙弟弟雪莉都行。还有没有二公主呀？天空图太恶心了，我刚提完二公主就来个天空图。想吃呀、啊、来发给你发好的啊。好甜是吧？不用晒干，两个贴给他一上来就遇到电工土，再加老乌龟。哎哎，这个把我咬过了。哎，这么多呢，都给你啊。嗯，别跟爸爸抢呀，爸爸会给你的。嗯，现在第一首拿女皇。你别让他去。尤利亚不能放呀，尤利亚千万不能放。杀不掉吧，他是五星的。雪莉可以放，尤利亚不能放。没有小美，没有二公主，这尤利亚无解的。再把大锤给搬掉。他狗是滑板鞋的是吧？
线。嘿，别再猜呀，他可曾想过回来。嘿，醒过来。还会伴东哥，东哥雪莉跟我猜的一样。回答也没啥用啊。好好好，给你。都给你吗？啊，行行行，给你。感谢真人的办卡。海伦娜能杀雪莉吗？好像杀不掉吧。海伦娜带个古希，从前的歌谣都在指尖得不到的美好总在心间闹，白饭里无处包，文字血也抹不掉，触不可及刚刚好，日久天长让人恼，那时滚烫的心跳也曾无处遁逃，像一团烈火燃烧，手机跨不过的桥，时光匆匆的跑，火焰化作雨摇摇，再无忌惮的波涛也从不在梦里飘摇，在月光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好，初夏之秋难消，你是否能知道。哎呀，这把看对面打得怎样了。哎呦，梦幻头像框的，我靠，带地精的雪莉。加速的。
再无忌惮的葡萄，也从不在梦里飘摇。在月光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好，初夏之秋难消，你是否能知道窗前的明月照，你独自一人远眺，白月光是年少，是他的笑。在月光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好，初夏之秋难消，你是否能知道干嘛。没有了，外面晒的那还有呀，晒的晒一盘，把那晒那一盘拿过来吧。你这么能吃这个呀？啊，热了热了热了，可以了。哎呀，好热乎啊，给你吧。给你十个，那我得慢慢发呀，你慢慢吃。嗯，好的，吃吧。哎呀，我这黑皮应该带古稀才对。可以啊，那我应该很感激你啊。他那个号附魔可相当差呀，你应该有点心理准备。对，就像我原先似的，这就休赛的时候没得打，确实比较闲。他不是白嚣张。华伟的，对。哎，我就在想呀，这个雪莉能杀掉吗？我破了最后肯定是稳的，不破最后能杀掉吗？我古稀的海伦娜好五格，可以杀是吧？我白毛就压他雪莉了。
不行呀。这给妈妈开门。好，我发给你。在刷风啊。怎么找不到你微信了？啊，找到了。我来问啊，哎呀，没有清风呀，我靠，639608。身份证后六位，我来发给你。就身份证后六位就可以。
我可以你啊。可以了是吧？来来，鼻涕，来，想出来。哎呀，好不大个鼻涕啊！哎呦，来，哪边有？他他妈如果在这儿堵个清风，把我白毛杀掉，那我就亏死了。他不敢堵。他是要赌清风了吧？哎呀，没风啊！我加我日，怎么又清风了？他有带动了。
踩着那过不去啊。他现在就是一个扛后手二连，哦，清风，多幸运能和你在一起，此生最好。他好像断护卫了，哎不对，还有两个可能，我是，哎这两个能同时，我晕，没有狗还没有疯呢。再来个风，这张图真恶心，哎，要把雪莉压得死死的。
哇肉怕啥来啥，我靠，哎我靠，太重的太残忍的话没就转身你的哎呀，把海伦娜一杀，再把小女神一杀，没了。我觉得你的可不必说的天花乱坠，是天使是魔鬼都没有绝对，没想的没说的都亲手去吧，你扮演的角色更可悲吗，放弃的觉得可不必再争辩是非，放下的就请你少的干脆，白嫖的。
欣赏我的一举一动，随你改变多荒唐，任你随意玩弄，从没去想你是有多嚣张。我的心脏脉搏为你跳动，为你狂，你说我真的多余，不如离开流浪，都怪我别至于我的伤。哇，还热，还清风了，我操！啊，多人，人群里藏着一扇门。我迷蒙的眼睛里照，没有金，哪是有金？你跟我说。这两个。蓝色清晨。嗯，是。哎，他狗是滑板鞋，哎呦！哎，我一直以为他不是滑板鞋呢，哎我天，哎呦，可惜了，可惜了。好机会啊！他，哎呦，雪莉还清风了，真恶心。怕什么来什么，哎，今天真背。
又有鼻眼钩子呀，这里有包吗你？我屁股上是 O 型小小的包，你大鸡巴是小小的，爸爸告诉我。想的想出神，想放在手心就能够发光美丽，想放在脑海就能够发语不语，从陌生到熟悉，爱你到恨你，爱让每个人都有秘密，好像是每个人都拖着旧行李，好像是每个人都住在电话里，有人不常联系，有人似有似离，铃声不响我便记不起。
什么才是真理？我失恋快失忆，他们说爱过就可以笑和别离，说什么不会忘记，说什么保持联系，阴天遇见他却牵着新的伴侣，要讲什么道理？我失恋快失忆，说过想再同流爱即用的道理，谁才是最后唯一？时间才是传奇，永恒的爱藏在老去的白发里，说爱你。是的啊，不是昨天那个我打的，是昨天那个真人的嘛，他说让我打一把渡劫，第一把渡劫就输了，哎呦太难打了，哎呀对面运气太好了。他风雨阿雷斯结局是遗憾，还无止境的纠缠，问候都小心翼翼，怕彼此为难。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够被你偏爱？是否情话要足够动听才能叫意外？但你置身事外，不动声色就将我击败。我到底要什么样的姿态你才喜爱？
就像是自卑的丑八怪，在角落期待是否会有个意外，你或许能看到我的存在。啊，可是对你所有的情绪多伤感，就连一句社会都在试探，就算结局是遗憾，还无止境的纠缠，我过得小心翼翼，怕彼此为难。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够被你偏爱？是否情话要足够动听才能叫例外？而你置身事外，不动声色就将我击败。我到底要什么样的姿态你才喜爱？就像是自卑的丑八怪，在角落期待是否会有个意外，你或许能看到我的存在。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够被你偏爱？是否情话要足够动听才能叫例外？而你置身事外，不动声色就将我击败。我到底要什么样的姿态你才喜爱？就像是自卑的丑八怪，在角落期待是否会有个意外，你或许能看到我的存在。是勇敢的，你额头的伤口，你的不同，你犯的错，都不必隐藏。你破旧的玩偶，你的面具，你的自我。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没有人爱小丑。为何孤独不可光荣，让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爱你孤身走暗巷，爱你不跪的模样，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骑马黑马，这褴褛的披风，战马刹那，你最卑微的梦，就那黑夜中的雾。在光里的才算英雄。他们说要戒了你的狂，就像擦掉了污垢。他们说要顺台阶而上，而代价是低头。就让我不可乘风，你一样骄傲着那种孤勇。谁说对弈平凡的不算英雄？爱你孤身走暗巷，爱你不跪的模样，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
算英雄。深秋未相拥，明月天涯故人游，青山萧萧难解我心中忧愁。再回首故人走，落叶纷飞泪不休，弹奏一曲爱恨叹江湖悠悠。望天涯了牵挂，一念寸土一年华，落叶深秋未见故人的脸颊。梦中花不见他，半生有着柳盼花，别过天涯西风落日落风沙。月照入心头，世间的爱恨情仇，漂泊天涯回首，怀念他眼眸，独醉相思愁，几时休，谁为你停留。落叶随风飘落，花落花深秋，终于不能等了，你痛苦之间走向
怎么不敢去别已经走了青春那种美妙的都有不懂你不懂你已经从从从从从也不想走看风从飞机眼从从从转了一圈的空再来个从我旁边的别人当中全都放松没有了场自动比赛看都没有梦痛苦在心中留在心中全都放走说尽没有意义请你当作我自作多情依然完成两个人的不懂关游戏为何你还不满意冰箱里的东西早就过期留言还是周一早夜深人静只剩我和空气没道理你说爱情仅此而已谁还没有一丝委屈不再关心我的世界下了雨像风吹过八千里流云和月都曾爱过你可是潮汐干涸在有情人的海底那最潮湿的意结果这最伤人语句或许遥不可及才得人心留言还是周一早夜深人静只剩我和空气没道理你说爱情仅此而已谁还没有一丝委屈不再关心我的世界下了雨像风吹过八千里可是潮汐干涸在有情人的海底那最潮湿的意结果这最伤人语句或许遥不可及才得人心像风吹过八千里流云和月都曾爱过你可是潮汐干涸在有情人的海底那最潮湿的
沉默。